Hello，大家好，我是右夏，给你们推荐一款咱家的极白极黑的甲油胶啊。有宝宝说做这种小本甲的时候啊，手里的那个白色的甲油胶呢，不是涂得太厚，就是饱和度不够，特别的不好看，涂也不好涂，涂的甲面不平整。今天推荐一款啊，然后这个胶呢特别的丝滑，一遍饱和度特别高，然后不是那种特别稠的，然后取一点点胶就能涂得特别的这个饱和。然后再看一下黑色啊，黑色的话同样。其实咱们美甲这种小痘痘甲是最不好涂的，特别是这黑色、白色。所以说呢，这款胶特别好用，给你们挂在下方小黄车上吧啊！一瓶是15.88块，两瓶一起拍的话是29.9块，给你们做的福利啊！然后全国包邮的，去拍就可以了。这是一遍的效果啊，然后咱们照一下灯，其实一遍就可以，但是两遍的话让它更好看。然后咱们涂一个二遍啊。这胶真的是太好用了，然后没有那么厚重，然后呢，涂出来的话呢也非常的白，白的够白，黑的够黑，真的是太好了。然后你们如果说，没有好用的黑白的话，可以去拍一单。注意，在涂这种胶的时候，两侧是特别重要的啊，两侧不要就是说，着急涂快，涂的就是说不直，不直的话真的是太丑了。小短甲记得也要包一个小边哦，这样才结实。好啦，就这样啦，拜拜，记得双击哦，么么哒。